Hello， 大家好，这是远哥。相信你们这几天一定被这张专辑给刷屏了吧？没错，我们国谣的骄傲万青，时隔10年终又发一张新专辑。想起2016年底的时候，我和朋友在广州连听了他们2场 live， 当时的感觉真的就是天灵盖都要被掀起来了。他们的现场真的非常非常值得。然后我在黑五的时候呢，购入了这一台 Acton 2代的蓝牙音响。然后我今天就想把它跟1代的 Acton 来做一个对比评测，然后音乐呢就用的是我们万青的新专。首先想说明一下，我本人并不是 Marshall 的发烧友，也不是音响专家，所以我只是从我个人的角度谈谈使用感受，以及尽量客观去评价一下这2台音响的优缺点。如果你想知道用最摇滚的音响来听万青的新专是什么体验，那就跟我一起看下去吧。在正式开始测评之前呢，我想大概来讲一讲 Marshall 的历史故事。如果喜欢摇滚乐，或者说去过迷笛音乐节、草莓音乐节这些活动的朋友，可能会留意到硕大的 Marshall 音响，以及或者说 Marshall Stack。瑞典的神仙吉他手音轨曾经说过 ，People say there are 2 man-made things you can see from outer space. One is the Great Wall of China, the other is my Marshall Stack. 当然，那只是玩笑话了。Marshall 是一个来自英国的品牌，它的创始人 Jim Marshall 一开始是一个鼓手，因为他本人特别喜欢打鼓。他在1960年开了自己的一家鼓店，后来慢慢的也开始卖电吉他，开始卖音箱等等。可以说 Marshall 在一个非常合适的 timing 进入了这一行。1963年 Beatles 的首张专辑揭开了英国摇滚乐征服全世界的篇章，但当时多数英国乐手用的都是美国的音箱，而且他们觉得这种音箱并不太适合摇滚乐，所以 Marshall 就转念一想说，那么为什么不为摇滚乐量身定做一款音响呢？所以这一试就有了今天的 Marshall。个人感觉 Marshall 是一个又有情怀，然后又会创新的公司，他们的产品都有着极其经典的外观，同时又融入了一些新鲜的技术，所以品牌即便走过了半个世纪，那些看起来比较古老的音箱仍受到非常多人的追捧。当然从我个人角度出发，我是因为它的颜值实在是太好看了。那他们其实是有非常多的产品的，那这么多款音响到底应该选哪个？我当时是非常纠结，我已经有好几个就是这种很 portable 的音箱了，所以我想买一个稍微大一点的，可以固定放在家里听歌，然后看电影，可以连麦唱 K 这样子的一个音箱，而且比较好看的，可以当一个装饰品。由于家里的面积并不大，所以我就是选了 Acton 这一款。买回来以后我也没有后悔，就是它的大小跟音质我都非常非常的满意。OK， 那接下来我们就具体来聊一聊这2台音响有什么样的区别吧。首先从外观上来讲的话，我觉得其实差不多的，就是 Acton 这一代选的是黑金的经典配色，然后2代我选的是一个棕色和玫瑰金的这样的一个颜色，它的宽跟高都是一样的，就是1代要比2代稍微更宽个5毫米。就是这个肉眼是无法分辨的。虽然它们外表采用的都是荔枝皮的纹理，但是1代的纹路更密集一些。音响的表面都是藤边的，但是1代用的是粗细交织的深棕色拼木色藤条，最接近外框的这一边呢会有一圈金色的线，2代是没有这个设计的。然后2代用的是比较细的深灰拼浅灰的藤条，最底下还有一条玫瑰金的金属条写着 EST1962，非常非常有质感。然后 logo 的这部分其实也挺不一样的，从侧面可以看出1代 logo 是金色和白色，塑料感比较重的感觉，2代做成了玫瑰金和黑色，看起来会比较高级。然后1代的重量是3公斤，2代的重量是2.85公斤，所以说2代要稍微轻一点点。但是无论是1代或2代，它们都不是 portable 的，就是它们都不是便携的，可以带出去野餐的那种。第一，它们很重；第二是它们需要插电，所以这个要买的朋友可能要考虑清楚。如果你们想要买一个音响小小的可以带出去玩，也可以考虑 Marshall 这个 Amberton。我有2个朋友买了，他们都说非常香。然后不得不提，个人觉得2代最厉害的升级是它多了一个 APP。在这个 Marshall App 里面，你可以调整不同的音乐模式，比如流行、摇滚等等，也可以自定义成你想要的设定。而且一个音响可以连多台设备，就是如果有朋友来的话，你就可以无缝的对接换歌。再者，你还可以买2台 Acton 2代配合使用，效果更佳。另外，我还挺喜欢2代的这个 Standby Mode， 就是过了一段时间以后，它就会进入自动休眠的模式，但是很轻松就可以被唤醒。最后 APP 还可以调节这3个旋钮周围的 LED 的亮度，这个也是特别好玩的一个地方。2代的最大功率是60瓦，然后1代的最大功率是41瓦，所以它会更大声一点。但其实讲真，我们并不太会把它开到最大，因为 Marshall 的音响是真的非常大声。然后再来说说这个调音的面板，1代呢是物理开关，开关的时候会有啪的一声，非常带劲。然后2代开机跟关机都是有吉他演奏的声音的，这点还蛮特别的。
在连接方式上呢，两者都是一样的，它既可以用这种3.5毫米的线来接起来用，也可以用蓝牙。二代更强调它蓝牙连接的功能，所以把这根线给取消掉了，觉得还挺令人失望，因为这根线其实是非常有质感的。说到蓝牙，其实二代的技术是有所升级的，一代用的是4.0，然后二代用的是5.0，最大接收范围是30 feet， 也就是差不多9米以内，所以理论上来说，二代的接收范围应该是更广，然后连接更稳定一些。OK， 回到调音的这个面板。一代跟二代都有调节音量、高音、低音这3个旋钮。二代保留了 Source 这个按键，就可以切换蓝牙连接和插线这2种模式。然后二代减少了原来蓝牙 Pair 的那个键。那你可能会问，那没有了这个键要怎么连接？那接下来我们就具体来演示一下怎么样连接这个音响，然后我们用万青的歌来做一个 sound test 吧。一代的话其实比较直接，打开物理开关以后按一下 Pair 键，然后打开手机或者电脑的蓝牙，然后连接就可以了。二代的话，打开音响开关以后按一下 Source 键，确保蓝牙的灯是常亮的，然后长按这个 Source 键2秒钟，直到这个指示灯开始闪烁，然后就可以跟你的设备连接在一起了。骤雨冲山，将甘苦注入它，气息交换，吞噬铁土泥沙，水鸟风帆，跟随着它舒展，直觉情感，在星辰严格而缓慢。可听到雷声音，可感到夏日来临。可听到雷声音，可感到夏日来临。流掠上广博太行，平原无休，纵鱼儿越夕阳。明日壮阔，就奋力拓帆船；明日难测，就放任潮流划水后。可听到雷声音，可感到未知来临。可听到雷声音，可感到未知来临。
二代的重量呢比旧款要轻一点点，蓝牙功能呢更加强大，连接更加稳定，功率也更大一些，而且它还有 APP 控制音响这个功能。喜欢复古的物理开关和外表的话，可以考虑一下一代。然后，如果喜欢更有科技感一点的互动的话，可以考虑一下二代。所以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和喜好去选择。然后我个人的话，因为我已经有了新款，所以可能会考虑把这个除掉，还是有点舍不得。为什么我要选二代呢？就是它更好看，而且它的可玩性也更高，好吧 ？OK， 那以上就是我对 Marshall 2代音响的一个非常简单不专业的测评，希望能够帮到想购入 Marshall 音响的朋友。这也是我做第一支测评视频，有解释不到位的地方，还请各位多多包涵。有什么想看的测评的东西，也可以在下方留言区告诉我。喜欢这个视频的话，记得点赞、收藏、转发，关注我的频道。我们下支视频再见，拜拜。没有彩蛋的视频不是好视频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远哥。相信大家这几天应该在朋友圈被这首专辑想起2016年底我和朋友在广州就物理开关啪啪啪。为什么对镜头说话这么难呢？老是卡壳。